哪里海椒？干点儿倒血，那里蹄筋儿。今儿重庆下雪了，好冷。刚刚修完长城出来哈，带你们去吃一家很巴适的面。干点儿倒血混盖肥肠，然后干点儿面盖牛筋。啊。那个海椒吃起不辣的话，我们也有更辣的海椒。哎，我都要那种海椒。真的很辣哟，怕什么？魔鬼辣那种辣哟。我给你加点嘛。据了听的是魔鬼辣，有点。真的是魔鬼辣呀！要撒价，要撒价。蹄筋儿还在热，先把那碗倒血先干了的，干点儿倒血。我硬是差点叫呛到了喂，加了魔鬼辣是真有点辣耶。哦，之前都不晓得有魔鬼辣，居然还抢了魔鬼辣的。我那碗倒血都要干完了。老板儿，再煮1两的草籽儿吧，可以了吗？啊1两草籽儿，干麦草籽儿哈。加辣，加辣。要正常吗？正常。它是属于重口型的，芝麻酱比较重的那种。也加辣吧，加辣哈，老板儿。这点肚肚精髓。有点儿。一会儿留下。看它的蹄筋儿，哇！它的面和刀削完全是两种风格。哦，这个宽的没得了，只有酒也会吸了。这个蹄筋儿来不来吃？我平时吃小面都不会剥蒜，吃那种都要剥蒜，因为芝麻酱很浓的时候呢，都很容易吃伤，配上蒜。哦。今日消费168，非常激烈。我们5个人吃了6个面，1个抄食儿，还加了4份嘛5份儿，是嘎嘎。